你知道吗？我们旅馆的天花板很脆弱哦。这句话一落下，头顶就传来轰然巨响，整个空间都活了过来，好动和尖叫声不绝于耳。块块巨大的石头砸在地上，压扁了不少人。难怪小秋叫我不要听他们说话，这里的人说话都是诅咒啦！干！门把疯狂转动的声音打断了我的思考，我只来得及扫了几眼报纸上的照片，又听到服务生在外面大喊：“你知道吗？灯泡年久失修，干，又来啊！”在服务生念完前，我迅速从另一扇门离开。玻璃碎片像雨水洒落，只砸到了鞋后跟。逃不掉了，我只能认命等死。但没等到服务生开口，小秋就出现在他的身后，一把刀从服务生的口中穿出。从天而降的小秋简直是我的英雄，我看着喷涌的血，难得不觉得恶心，只想为小秋鼓掌。Hello， 心怡，好久不见，最近过得好吗？什么？我知道，我们之间呢是发生了一点小误会，所以啊，我现在没办法跟你碰面，但没关系啊，我相信很快的我们就会快快乐乐的在一起了。希望你一切安好，祝福你新年快乐。好了，虽然回来的时间晚了一点，但晚餐差不多都煮好了。这株草是不是在东边啊？哎，好远哦。那个白痴人类又在干嘛？就跟你说出门会被狗咬。小孩，白痴！我跟你说过多少遍了，不要冲那么快！把它拖上去。哎，等等，这个东西，我的照片，什么叫不重要？你干嘛啊？你身上都是菜味，不要靠过来啊！你干嘛哭啊？哈，我没死真是太好了，你还想咒我死掉啊？辛苦大家啦！大家先走吧，我还要练习一下。教室门我等一下会锁。我没有一定要吃哪一摊，你决定吧。他先上来了，请我了。好，那就有大招牌的那家，我知道。你说这是我们的第一次约会？当然不是最后一次啦，我希望还有下一次，下下一次。到了，我们进去吧。